惨无人睹啊！这接线柱也折了，这好像被火烧过呀。再看前边，这是个4代机啊，4代机都造成这样了。这是黑龙江七台河的一位朋友寄过来的啊，他说是通电没反应，屏幕也不亮，他也拆开看过，所以说咱们就不直接通电了啊，先把它拆开看一下内部啥情况。通电也白通，你看这个都没有插上去，整个拆掉，咱们看一下什么情况。输入端接个120伏的直流电，这样试一下。哎，这不是亮吗？怎么说不亮呢？直接自检一下啊，提示一切都正常。现在接个220伏，直接插上去，然后输出端直接接个加热管，咱们带个展示一下。电流先别调太大，49瓦。好了，现在可以调15安吧。可以呀，调到25安。可以呀。这个情况给用户沟通了一下，用户说既然来了，直接换个3.2英寸铝合金壳子啊。然后呢，顺便把这个全桥整流，因为全桥整流它是4个管子，重载情况下就是发热量大，效率比较低，然后改成全波整流。全波整流的话就是2个管子，但是全波整流需要拆变压器，就是改装稍微麻烦点。全桥整流虽然是4个管子，改装稍微省点事儿啊，不用拆变压器，只需要把这个变压器这个抽头把它拉出来就行了。另外这个电杆上的胶也没打胶，要重新打胶啊，你看换了。风扇也要轴承也要换一下，噪音也有点大。咱们下面跟着音乐来看一下吧。的足轻吻附着床上，月光洒下银色的纱，星星眨眼悄悄话，我在梦里找寻它。时间像流水幻化，细数如云飘散天涯。月亮它睁眼说着梦话，我在等待它的回答。暖热的我还没等到它，心中的花还未绽放啊。月亮它睁眼说着梦话，我在夜里静静地等它。风吹过，树叶沙沙，思念像潮水涌上心头，每一页都是一幅画，我在画中找寻它。时间像流水幻化，心事如云飘散天涯。月亮它睁眼说着梦话，我在等待它的回答。暖热的我还没等到它，心中的花还未绽放啊。月亮它睁眼说着梦话，我在夜里静静地等它。也许明天它会来到，也许梦里我们会笑。月亮它睁眼说着梦话，我在夜里静静地等它。暖热的我还